杨 Sir，嗯，我家附近要通地铁了，这个房价是不是就会涨？哦，那要恭喜你了啊。房价上涨的几大因素啊，通过你说的这个事儿，我们可以梳理一下。首先要涉及到政策，其次是货币，然后呢是一个人口，最后还有一个供需的问题。其中还有一点呢，就是规划。哎，这规划呢就包括周围的这个商业啊、学校啊、医院啊，以及轨道交通、道路交通的一个升级啊。所以呢，如果你们家周围要通地铁的话，你的这个房屋的价值肯定是会上涨的。在这里呢，还有一点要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比如说地铁房，地铁房它有了地铁规划和地铁正式通车之间，它的价格会形成一个非常有趣的曲线。在公布地铁规划的时候啊，这个房价会噌的一下起来，因为消息一出来，大家都很振奋，市场的反应比较强烈。随着地铁修建的一个过程啊，短到2、3年，长到可能4、5年的样子，它的价格会稳步的向上走。但是有一点很有意思，当地铁真正通车，或者不光是地铁吧，也许是机场，也许是火车站，兴建结束之后，这个价格反而是到了一个天花板。这有点像什么呢？有点像咱们炒股炒预期一样。就当这个消息出现的时候，大家有很多的想象的空间，对吧？这个时候说什么都是有可能的，因此呢，大家比较看好这一块。当所有的梦想最后变成现实的时候，它其实呢已经是交出了一个可以量化的答案了。这个时候大家知道，哦，原来就是这样而已。所以呢，如果你要买这个地铁房，那我建议在规划刚刚出来的时候就可以考虑先入手了，不要等到这个地铁正式落成以后，它的价格到了一个高位，这时候你再买呢，你的成本就会更高一些。反过来讲，如果你有一套房子想要去卖掉，那么在这个地铁通车的时候啊，它的价格上涨了，地铁兴建到一定的阶段，其实我觉得就是一个出手的很好时机啊，不要等到真正修建完毕以后，所有的规划全部落成以后，那个时候呢都是一个高点，而且如果和你有同样想法的人都想把房子抛掉，你们之间就是一个竞争的关系，这个时候你的价格反而会受到一些冲击了啊，好吧？顺着你这话呢，就谈了这么多，再次恭喜你啊，能有周围的一个规划升级，赶紧请我吃饭。好了，每天一问题，房产秘密，明天。